韩国人真的是要把人气笑了。韩国大邱市的市长向中国提出，希望中国能赠送韩国2只国宝大熊猫。要知道，现在大熊猫出国都是租借，时间一到就必须回国。韩国人这次直接提出让中国赠送，为的是推动中韩关系的改善。消息一传出，直接在国内炸开了锅，热情的网友们纷纷献策。有的网友希望赠送出自己的2个大笔兜，有定位在韩国的网友说赠送1对胖猫，不由得让人联想起旅韩大熊猫福宝。刚准备回国的时候，部分韩国网友竟然提出要将大熊猫申请为韩国文化遗产的荒谬要求。当初在韩国3番5次的申请下，中国好不容易租借给韩国2只大熊猫，中国本想通过大熊猫增加2国人民的交流。但让人万万没想到的是，在福宝即将踏上回国之路的时刻，部分韩国网友却以一种近乎疯狂的态度，试图将这一属于中国的国宝据为己有。福宝回国之后，一些韩国人仍然贼心不死，于是开始造谣抹黑中国虐待福宝，要求中国给出解释，并把福宝送回韩国。最后，中国官方媒体新华社和央视新闻不得不下场辟谣，眼看诡计失败，这次直接干脆提出让中国赠送2只大熊猫。对此大家怎么看？